在国外最大的视频网站上，有一个美国的旅行博主发布了一条在中国旅行的视频，标题名为“这就是他们想要隐藏的中国农村吗？”博主在简介中补充道：“常常听说中国的大城市很棒，但农村仍然极其贫穷。我在中国生活了近7年，但大部分时间都在上海，我不确定这是否属实。只有一种方法可以找到答案，那就是去到农村亲身体会。”在这一期视频中，博主将从宁波出发，坐船前往周边的群岛，探访那里的渔村。视频一开始，博主站在宁波鼓楼前，向观众介绍这座城市。作为一座在国际上鲜有人知的城市，宁波有着超过900万的人口，如果放到欧洲，它可以排到人口最多的城市前3名。而在博主眼中，这座城市与其他中国城市的共同点是 It's also a Chinese city where many old Chinese aunties and shushus will stop me on the street and ask me funny questions. 话音未落，远处一位热情洋溢的阿姨就朝博主跑来。他拉着博主的手臂，把博主带到了他们的小团体之中，并且要求博主帮他们举旗。在阿姨们的部署下，博主举着旗帜走在队伍的最前面，配合着他们拍下了一段精美的视频。你也跟我们年轻一把，我们回到了童年，你也回到了童年。你是哪个国家的？你是哪个国家的？美国人。美国人。美国人。得知博主是美国人后，气氛瞬间变得有些尴尬，博主只好继续赶路。他在感受到一些压力的同时，也对独属于中国阿姨的松弛感留下了更深刻的印象。在博主打车前往港口的时候，他发现即使是在远离城市的地区，也修建了现代化的桥梁、隧道，基础建设十分完善。而要去到周围的岛屿，只需花费10元买一张船票，即使几乎没有外国人会去到那里，但博主身为一个老外，使用手机付款十分便捷，整个购票的过程都非常顺利。此时离船开动还有50分钟的时间，博主决定在港口周围随意的逛一逛。这里相比于市中心少了很多人，人们的生活也更加悠闲随意。博主走进一家健身房，想在这里锻炼半个小时，店主报价58元，但被博主成功砍价到了30元。即使只是一单小生意，店主仍然十分专业，友好的为博主示范健身动作。在健身房锻炼完后，博主决定为这趟旅程准备点小零食。他花6块钱就在超市买到了一盒饼干。他用流利的普通话与超市老板交流，这让对方非常惊喜。你们在这里说什么方言呢？上海有上海跟上海差不多。差不多。OK， 那要弄。来到检票口后，博主不太会使用传票，闸机一直提示错误，但在工作人员的帮助下，他还是成功的进入了候船大厅。接着，他又顺利的通过了人工检票口。船上只有博主一个外国人，其他的大多是住在岛上的中老年人。船内的空间宽敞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座位。他一边品尝着小零食，一边和坐在对面的大叔聊起了天。轻松愉悦的氛围让时间过得很快。在下船的通道边贴着倡导文明的海报，这样一目了然的表达方式，让不识字的大爷大妈和小朋友都能快速地接收到其中的信息。在许多外国人心中，中国人有着不爱排队、缺乏秩序的坏习惯，但这跟博主今天经历的情况截然相反。登岛后，博主发现这里连公交车都没有，说明至少在中国，这里属于一个不那么发达的地区。在路边，一位奶奶告诉博主，这里是昌都岛。博主询问这里有什么景点，但奶奶告诉他这里没什么可看的。可是很快，博主发现了一栋大楼，他兴奋地和楼上的人打招呼。他没想到在这里也会有5层高的楼房，里面还有酒吧和其他一些休闲娱乐场所。In China, even in rural, almost deserted islands, they have 5-story buildings. 而再往岛内走，来到居民区里，博主遇见了一个正在晾衣服的阿姨。他问阿姨，村子里的年轻人都去哪儿了？阿姨告诉他，年轻人大多去了外面的大城市，只有一些还在上学的孩子们留在这里，但他们的父母也基本都外出打工了。博主和阿姨道别后，继续在周围闲逛。他看到这里的房子都建造得很规整，每一户人家都有一栋独立的房子，他们看上去十分宽敞，能够让一大家子人舒适的居住。这样的住房条件甚至比城市里还要好。博主表示，中国各地农村的情况都跟这里差不多，但是在以前，农村里其实都是一些类似棚子的小房子。在乡村振兴计划的推动下，农民们的小房子才逐渐升级成更加现代化的房屋。在一个院子里，博主发现了一个老奶奶，奶奶并没有因为她是外国人而防备她，反而面带微笑地跟她说起了话。只可惜博主完全听不懂奶奶的方言。跟奶奶告别后，博主来到一大片土地边，这里的每户人家都拥有这些土地的一部分，他们在上面种植着农作物。到了丰收的季节，
这些农作物不仅能填饱他们自己的肚子，多余的还能进行出售，这也是农民们收入的来源。除了农民们自己辛苦耕种的土地外，大自然的馈赠也很丰富。博主遇到一位在河边钓鱼的大叔，大叔告诉他，自己好的时候能钓到10几条鱼，而今天运气不佳，也已经钓到了2条。大叔还热情地邀请博主去自己家喝鱼汤，但博主并没有理解大叔的意思。在村民们的房子之间，有一片给他们锻炼身体的区域，在消除了绝对贫困，解决了村民们住房和吃饭的基本问题后，国家还希望他们的生活更有质量，希望他们能活得健康，活得长久。在村子的主路上，博主发现这里竟然全部铺好了路，路边还摆放着垃圾桶，隔一段距离就有一个路灯。不仅如此，整个村子都被信号覆盖，网络畅通。这个小村子既有传统的根脉，又有现代的气息，它在保持着自己独特风貌的同时，又在不断发展。正是这样的改变，让现在越来越多的城里人也开始向往乡村生活。这里生活节奏更慢，居住空间更大，自然环境更优美，人们也更加朴实真诚。沿着这条路走下去，路的尽头有一个寺庙，这里的人们友好地跟博主打招呼，和尚还询问他来自哪一个国家。我是美国人。美国人。你们喜欢美国吗？喜欢。OK， 不错。瑞是瑞，国家是国家。在游览了半天以后，博主准备坐船返回。他认为中国的农村像一个养老院，在这里生活十分悠闲惬意，和他以往想象中的中国农村很不一样。在评论区里，一位美国网友评论道，他四处走动，人们都很友好。如果一个亚洲人来到美国，只是四处走动并问问题，我非常怀疑这里的人会不会这样友善，这很不公平。另一位美国网友则表示，看起来比我曾经居住过和去过的美国一半农村地区都要好。一位英国网友评论道，这就像日本普通的城市房屋，这是一些人的梦想之家，靠近大自然，安静的生活，不用担心地震，实际上拥有一块土地和一栋房子，而不是不在你的土地上的公寓。一位加拿大的网友评论道，我在中国住了6年，即将迎来第7年，我会在这里住很长时间，因为我有妻子、孩子，另一个孩子也即将出生。我住在1线城市广州，这里的高科技程度超过了我去过的大多数城市。我的妻子来自广东，来自一个约20万人口的村庄，这个村庄与本视频中访问的许多地方相似。我的中文和粤语很糟糕，因为我依靠和我在一起5年的妻子为我翻译几乎所有事情。即使有语言障碍，只要你表现出一些基本的礼貌，这里的人都会非常友好和乐于助人。归根结底，我们都是人。我觉得这里比我的家乡安全得多。有时这是一个奇怪的地方，有独特的风俗习惯，有时外地人很难理解。但现在这里是我的家，我大部分时间都很享受这里。从基础设施的完善到居住环境的改善，再到网络的普及，这些变化都标志着中国农村正在经历一场深刻的变革。随着国家的推动和科技的发展，农村地区的生活质量得到了显著提升，许多曾经贫困的地区已经实现了经济上的飞跃。如今，越来越多的人开始重新认识和评价中国农村，他们不再是被遗忘的角落，而是充满潜力和活力的地方。